我们今天来炒一个黄瓜炒鸡丁。先来处理一下黄瓜，先把黄瓜切头去尾，然后切成4份儿。我们会看到黄瓜里都是籽，只有去除水分比较大的黄瓜籽，我们炒出来的黄瓜才会爽脆清香。用刀子平躺着，轻松的切下，黄瓜籽就会轻松的去除了。接下来呢，切成拇指宽的斜段，切宽一点，炒出来更爽脆。剔除的黄瓜籽也不要扔掉，空口把它吃掉，这样特别能够补钙。好了，切好了黄瓜以后，我们放在一边待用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处理一下鸡肉，把鸡胸肉或鸡腿肉切成大一些的丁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取一个鸡蛋，我们只取用鸡蛋的蛋清部分。好，用这个蛋清部分充分的抓这个鸡丁，把它放到鸡丁里充分的抓匀。实际上呢，我们就是给鸡肉做了一次彻底的按摩，这样炒出来的鸡肉才更嫩滑。接下来我们再放一点淀粉，继续抓，抓的时间越长，炒出来就越嫩。通常情况下，抓到您的手感觉到有一点粘稠的时候就可以了。我们再加一点盐和胡椒粉，再抓一抓，把它拌匀。最后这一步很重要，我们淋一些橄榄油。加油的作用是锁住它的水分，而且特别不粘锅，炒出来就更鲜香嫩滑了。下边我们来准备葱姜蒜，1颗或2颗香葱，我们把葱呢切成1寸左右的寸段，大一点的段炒出来的好吃。1大块姜，我们把它切成片儿。2、3瓣蒜，我们把它切厚片儿。好，准备工作都做完了，我们就来点火做锅。锅热之后，我们再倒油，热锅凉油，我们先炒鸡丁。鸡丁下锅以后呢，千万不要马上翻炒，把它铺平铺均匀，稍微等一等，大概半分钟、1分钟的样子，然后我们再翻炒，一直炒到鸡肉完全变白，炒熟才可以出锅，需要一些时间的。好，炒好以后把它盛出来，再倒一点油，油热先炝花椒粒儿，爆香花椒之后，我们再放葱姜蒜，炒出香味儿。喜欢吃辣子的朋友可以放几个干辣椒。爆出香味儿之后，我们再加入鸡丁，煸炒几下入味儿，然后再放黄瓜。放了黄瓜立刻就放盐，只有这样才能锁住黄瓜的水分，让黄瓜特别的爽脆。只要放入黄瓜就不要炒时间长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点料酒，提香去腥。我们勾一点水淀粉，勾芡。勾芡的作用呢，更能使鸡肉嫩滑，而且黄瓜特别的爽滑清脆。再放一点胡椒粉，关火出锅，鲜香脆爽滑嫩的黄瓜炒鸡丁就做好了。希望您点赞订阅我的频道。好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